健康科普，来看看百科名医吧。入秋以来，由于气温比较干燥，而且天气渐渐转凉，周围很多人都出现了感冒、咳嗽之类的毛病。咳嗽是呼吸系统疾病中常见的症状之一，多由于感冒、支气管炎、肺炎、哮喘等引起。同时，咳嗽也是机体的一种保护性活动，能把呼吸道内的痰液和异物排出体外，有利于呼吸道的通畅。一咳嗽症状以刺激性干咳或症咳症状为主，这宜选苯乙肽列或喷托维林，一日3次。平咳或剧烈咳嗽者，宜选非麻醉性强效镇咳药苯丙泰林，次选右美沙芬。咳嗽多痰、咽喉炎、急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哮喘所引起的咳嗽，可选用复方甘草合剂，可镇按、还渐渐镇静、镇痛的作用，但不可大剂量，长期服用可导致血压升高、水肿等。呼吸道疾病所引起的咳嗽，咳痰可口服复方可必清糖浆，以镇咳、祛痰。无感冒伴随的咳嗽，常使用右美沙芬复方制剂，如美扑伪麻片、伪麻美沙芬等制剂。偶发的轻微咳嗽，不必盲目使用止咳药，平时应该注意饮食调理。咳嗽吃什么好？除用药外，还应注意休息，注意保暖，注意饮食。在饮食上宜选用微服维生素且清淡、易消化的食物，可多吃伊梨、杏疗，内感，能清热化痰。热咳者宜之。常将梨削皮后，将梨核掏出，放仁川贝粉，隔水炖食，每日2次，每次1支。罗汉果清肺止咳。肺热咳嗽和风热咳嗽者宜服，可用罗汉果1个，柿饼，水煎服食。柿子、杏寒，能清热、消痰、止咳，故热咳者宜食之。枇杷、杏凉，内感，能润肺化痰止咳。无花果，能清热、化痰、理气，适宜风热型咳嗽多痰胸闷者食用。溜鼻涕，能化痰、清热，对热性咳嗽吐浓痰者尤宜。冬瓜、杏凉，能消痰、清热。咳嗽吃上面食物能提高机体免疫力，增加抗病能力。除此之外，还有一些食疗方能一定程度上缓解咳嗽症状。金银花茶，金银花20克，绿茶5克，冰糖适量，沸水冲泡，温后服用，每天2次，连服3天。本方具有清热、解毒、杀菌、利尿的功效。萝卜茶，白萝卜100克，绿茶5克，冰糖少许，将萝卜洗净切片，煮开以其汤冲茶，并加少许冰糖，凉后服用，每日1到2次，连服3天，具有清热化痰、肉泻利水的作用。杏仁粥，杏仁20克，粳米100克，杏仁去皮煎，水盐滤汁与粳米同煮，可知情加入白糖，一日1餐，连服3日。本方有降气、平喘、止咳、健脾的功效。咳嗽时不宜吃哪些食物呢？甜食，甜食容易生痰，导致呼吸道不畅，会延长咳嗽的病程，如糖果、巧克力、冰淇淋、西瓜等不宜食用。酸性食物，酸味的食物会敛痰，使痰不易咳出，加重病情。酸性食物并不全是味道发酸的食物，肉类、鱼类、海鲜类、啤酒、白糖、米面等也属于酸性食物。辛辣食物，辛辣食物会刺激咽喉部，加重咳嗽，如辣椒、葱、姜、韭菜、蒜、香菜、胡椒、洋葱等。生冷食物，生冷食物易导致脾胃运化失调，而使机体康复功能减弱，并且使痰液增多，加剧咳嗽，如冰棒、冰冻汽水、冰果汁、冰激凌等不宜食用。无补品，吃补品会延长咳嗽的治愈，所以咳嗽未愈时不宜吃补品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